第三十集，击杀。陈亚也是双眼一缩，想到了一个可能。这群人不可能无端地冒出来，那么符合他们作案手法的，只有三个月之前淮南那边的劫匪了，居然跑到青城山来了。陈亚默默地想到，这一伙人在三个月之前一连作案12起，每一次都有人死亡，手段狠辣，反侦查能力特别强，居然一时半会儿的找不到他们。一个劫匪拿着一只黑色的袋子，挨个的走到众人面前。众人看着闪着寒光的刀刃对着自己，也不敢反抗，纷纷把自己的钱包之类的扔了出去。北风一言不发，那些人就那个拿枪的男子危险最大，他默默地等待机会。北风不喜欢把自己的命运交在一群劫匪的身上。你还敢私藏？一个劫匪看着一个男子神色有些不对，一把抓住男子的手，手中赫然捏着一把现金，还有一颗钻戒。当下拿枪的男子冲上来就给了一枪托，砸得男子惨叫连连。不要心存侥幸，等下全部给我脱光衣服检查，谁敢私藏就没有这么轻松了。劫匪张狂地大笑着，眼睛在几个年轻女孩子身上游走。唰，乘客之中的女子啊，一下子脸色都白了。这一下子要被所有人看光了吗？一些胆小的女孩子就已经忍不住小声哭泣起来。劫匪看着一个体重200斤开外的女子，一脸嫌弃地说道：别人哭我能理解，他妈的你哭个啥？别人肯看你，你都应该去烧香了吧。嗯，女子一愣，对呀，自己哭个毛线呢。劫匪看到林家眼中火热，不怀好意地说道：到你了，小妹妹，快点把钱交出来，等会儿哥哥再好好的搜一下，看看你有没有私藏。林家也不敢反抗，当下畏惧地看着劫匪，老老实实地把钱放进了袋子里。小子，老子看你很久了，快点把钱拿出来。劫匪看了一脸淡然的北风，凶神恶煞地说道。北风淡然地说：我怕你接不住。好小子，二哥，他妈的这里有个刺头，你过来教一下他做人吧。劫匪一愣，还真是有他妈不怕死的，转头对着那个拿枪的劫匪说道，自己转身去往下一个人。拿枪的劫匪神色不善，拿着枪走了过来。小子，拿出来我看看有多重。那你接着吧。北风看了一眼四周的劫匪，意念一动，一柄长枪就凭空出现在劫匪的头顶。这柄长枪被北风滴血认主之后，可以随意出现在自身3米范围之内。虽然自己拿不动，但是别人也一样拿不动啊。只是一瞬间，意念移动有多快呢？简直就是电光火石之间，极寒冰已经被收入体内。外人看来，只是模糊的影子一闪而过，劫匪的头部就已经缺下去了一大块。北风在收回极寒冰的时候也没有闲着，快步上前接过劫匪手中的手枪，砰砰，北风举手就开了2枪，吓得人惊叫地趴在地上。北风冷冷地说道：不要动，把刀都放下，不然我就开枪了。一群劫匪啊才如梦初醒，一个劫匪如梦初醒，摸了摸自己缺了一半的耳朵，哭嚎了起来。绕是北风的心境也忍不住尴尬起来，本来是准备打人的，结果2枪都打空了，一枪呢碰巧打中了一个人的耳朵。好，你先把枪放下。一个劫匪放下了手中的刀，对北风说道。在北风看不到的地方，劫匪飞快地和同伴打了一个眼色，几个人扔下刀，转移了北风的注意力。一个劫匪偷偷地来到北风的身后，对着众人使了一个凶狠的表情，示意不准说话。小心，小心。就在这时，陈亚和林家同时惊叫起来，
那劫匪见自己行踪败露，也不再畏惧，直接朝着北风扑了过来。北风听到两个人的提示，立马转身，好死不死的正好把枪塞到那个劫匪的嘴巴里。那劫匪不把别人的命当成一回事，但是自己的命啊还是很是珍惜的，当下呜咽着挣扎，本来想说不要杀我，却被北风认为他是想要挣脱。第一次遇到这种情况，当下心里一跳，扣动了扳机，砰，一大团的血液从脑后流出，鲜血溅了一地，一群人呢都惊呆了，没想到北风下手这么狠。至于北风也是一脸呆滞的表情，直接被众人脑补成了冷血。一群劫匪顿时就懵逼了，这个家伙什么来路，居然比我们还要狠。黑子走出来沉声说道，兄弟，我们认栽了，放我们一马，到时候我们登门道谢。陈亚急忙说道，拿出自己的警官证，不能放他们走，这些人几个月前在淮南犯下了十几起大案，我是警察。你也不要过来，我怎么知道你们是不是一伙的，都待着别动，不准动，不然我就开枪了。等警察过来，你们再慢慢的交代吧。北风保持警惕，让劫匪全部站在一起，不准动弹。很快的，接到报警之后，荣城警方就出动了，这可是特大案件呢。没有想到劫匪居然如此猖狂，杀了十几个人，犯下十几起大案还能够逍遥自在。荣城警方唯恐迟得生变，直接调用两架直升机。很快的，远处就传来直升机螺旋桨的声响，劫匪也知道这次是在劫难逃了。小子，你最好期待我们都死了，不然你一定会死。黑子凶狠地看着这个年轻人，就是这个人让自己等人这次的行动付诸一炬，而且自己等人也有生命危险。举起手来，放下武器，全部不准动。直升机上传来一阵声音，而后直升机的舱门被打开，一群特警鱼贯而下，黑洞洞的枪口指着北风，让北风一阵的心惊肉跳，急忙扔掉了手枪。小鱼，是我。陈亚从人群之中走出来，对着最前方一个特警说道。鱼尾惊讶地说道，队长，你怎么也在这里？陈亚感慨地说道，这次我正好回家，没想到居然碰上了这样的事情，这次多亏这位小兄弟了。陈亚有些伤感，这些悍匪罪该万死，但是那个青年可是无辜的。车上的乘客死了一位，悍匪也被这位小兄弟击毙了两个人。余伟说道，队长，局里高度重视这件事情，我们要先把人带回去，其余的人则是坐着大巴车来警局做一下口供吧。